面对击不放。7加2等于9。画个尾巴，再画个眼睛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脸呐，像真心付出的傻。你拿钱干什么？洗澡，然后帮你拔出来吧。这件事情我不说。放好！兄弟，再骂一句，我就骂了，变态，老妖婆！我再让你骂人，我再让你不尊重人，打我！服不服？服！大点声！服！服了没？服了！错了没？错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就坦白的说，别用泪水代替诉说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你别笑！作业转一个眼睛。有人。没练着呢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哎呀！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太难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小朋友，脱衣服干嘛？不好意思，小孩不懂事。下次注意点啊！女孩子连书包都不要了吗？
老公，我出差回来了。哎，你回来了？哎，你干嘛？哎，你要干嘛？我要睡觉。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怎么套个垃圾袋都套不好啊？哎呀，是闹啊，说不上哪，闹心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！你没有经历过我的苦，就别劝我要大度，那曾是我真心的付出。你哎呦我的妈！小朋友，你别笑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情的那小雪情呀，我咋想的这么美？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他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沙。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，可能故事。